老妹儿，你知道你自己能喝多少斤吗？我不知道啊。危险呢，哥今天给你上一课。我谢谢哥哥。跪着。老妹儿口这么急吗？老妹儿，你不知道你酒量，你就很危险。我万一喝多了，让你存走呢？行，不用说了，哥，我在酒里了。都喝多些了，这没了那个。你喝多，你不表示表示啊？我表示不了，我今天吃豆泡了。这玩意儿咋没劲呀？服务员，给我上瓶白的。不是哥，就这酒量还说危险，让我扛不扛？哥，还扛不扛啊？扛，你必须得扛。行了，你就这样的，我扛你吧，走吧。